岁啦，几岁啊？他们好乖哦。叔叔他几岁了？18岁，那个就18岁。你年纪有点大了，嫁人了没有啊？有没有小孩？家里几口人？几口骆驼？平时吃的饱不饱？有没有房？买不买车？买不买？他说他自己就是车，就是房。你就叫送咖啡好不好？你要骑吗？ 骑我骑，推两个一起骑吗？两个人坐不了。那我去骑后面的了。这，我抓不住。坐正，两个脚蹬掌握平衡的。哦哦，哇哇，耶，出发，小花。来自东北的旅游团，你是来自哪里的？我来自湖北的。来自湖北和东北的旅游团。 欢迎大家走进大西北内蒙古阿拉善，左旗腾格里沙漠。哎，你看这挺漂亮的啊，咱们一起。真的，姐姐，你能不能停2秒钟？我要拍个照。谢谢姐姐。哦，快，正好拍你右边。哎呀，他太喜欢出镜了。我知道你的表现欲很强，咖啡。姐姐以后拍戏都带着你，好不好？ 签给我，我就是你的经纪人了。我们是阿拉善姐妹花。哎，这名字怎么样？阿拉善姐妹花，听着带感，有没有？可以可以。这边的观众，你们好。<笑>这边的观众，阿拉善姐妹花来看看兄弟们划的怎么样？<笑>我们应该给他们四个起个名字。这边的观众，你们好，他们叫啥？月亮红丝兄弟。 回来吧，月亮红丝兄弟！哎，那边有好多野鸭子栖息的地方，你看，野鸭，哇，嗯，哇，好漂亮啊，那么飞呢，好美啊！咱们和它玩耍。 我觉得我们不要接近那里，现在是春季，他们那些小的鸭子妈妈都会保护它。我们可以赛个龙舟，啊，赛龙舟，哎，赛不赛龙舟？好，好，准备，开始，拉满桨，拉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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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我，哎，小心，哎，好。 哎，小心！哎，跪前会比较好一点。哎，小心！哎，小心！你没事吧？没事吧？有点浮点，没事吧？哇，哇，这个湖水好湿啊！天哪，你要不要换个裤子？能不能？要不再下去游一会儿？ 哇，酸爽吗？酸爽吗？酸爽。周翔，你也算是在月亮湖里边洗过澡的人。对。<笑>我怎么都没想到我是第一个落水的。你居然会落水。对。反正既然就这样了吧，走啊。走。